裴洛西基本上他长期都是关注中国的人权啦、啊、反中共统治啦、啊、那个记者他是这样形容他了，裴洛西就是一个不计后果去挑衅中共统治的一个政治人物。半个多月前透过英国金融时报释放出他可能访台的这个讯息，一般都认为说啊，是美国的这个白宫跟军方把这个讯息希望把他这个放出来之后呢，让他消失。没想到裴洛西个人意志坚定，超想来的。哎，两个背景，一个是他的这个议长的身份，所以很有可能这是他议长任内最后一次出访。他如果能够达到他的一个民主成就，他个人的民主成就，来到台湾去跟中国大陆对抗，从军事角度来看哦，不至于导致所谓的擦枪走火。但是美国、台湾也好，中国大陆也好，三方各自得要表明立场。在中国大陆来讲，我都已经警告到这个程度了，我前面胡锡进都已经讲说不惜穿越海峡中线，把这些话都讲到这个程度了，结果你最后只有在平潭放这个实弹演习，那你要怎么跟这个中国大陆的这个人民交代？这件事情有一个很重要的转折，就是拜习通话。拜习通话某种程度，我相信彼此有一定程度的默契，知道底线在哪里。这一次我觉得大家要谨慎，每一个国家在军事方面都会有一个对外的说法以及对内的态度。这次中华民国的这个政府从外交部、总统府基本上是非常低调了。低调原因是什么？希望裴洛西成功的来到台湾，他还没有正式落地之前还是会有变数哦。而中国大陆也开始出招了，台湾的这个食品就被禁了。温良恭俭让难道不好吗？中国大陆有很多方法可以来对付台湾的。后续我们不管是中美台这三方要修补的时间要多长，就是一个很紧张的状态，不输96年的这个台海危机哦。以台湾来讲啊，我们会有点，你要说无辜也好，或者说对民进党政府来讲，他们其实是非常期待裴洛西来的。这有点像马政府的时期，九二共识会让他们得票选票，他们就会不断讲，从2008讲到2016，结果2016输了还是继续讲，所以他们从此就回不了，拿不回政权。民进党就是这样，抗中保台从2016打到2020都是非常有效，他自然会不断的有使用。林智坚的论文我认为就是短期焦点转移，如果老共有一些动作真的激怒台湾人民，那我们就真的是很在是那一天，勇敢的台湾人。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学姐黄静莹。比起熊赞，我更需要你们帮我按个赞，一年中我最爱的月份就是你的订阅，请帮我们按赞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学姐爱你哦，啾咪。